bus.泡泡机可以吹出好多泡泡。还有更厉害的，你们看。铁小圈，这么好玩的泡泡机是哪来的呀？这个是我知道，肯定是田小圈发明的。其实田小圈，你真厉害，你真是一个发明家。发明家听起来真不错。其实我还有更厉害的发明呢。哇，那我可以看看吗？没问题。耶，太棒了！嗨，这是我发明的船，大家快上来！田小圈号，出发！小圈，你的发明真是太棒了。那当然，我什么都会发明。你们看，是小鸟。要是可以像小鸟一样飞上天就好了。对呀，铁小圈，你能让我们飞上天吗？飞上天。好吧，我来发明飞机。我来办一个空中派对吧。我要带望远镜。我来准备美味的蛋糕。找到了。卡太紧了。哇，是琪琪。铁小圈，飞机呢？
我们都准备好了，快出发吧！我，对不起，没有飞机。哦，为什么呀？其实我根本不会发明。那泡泡机和小船呢？对啊，那泡泡机和小船呢？那些都是琪琪的玩具。对不起，我太想得到大家的夸奖，所以骗了你们。那空中派对办不成了。准备的东西都用不上了。我来了，我来了，等等我。天小圈，大家都去哪里了？他们都走了。走了？不办空中派对了吗？其实我不会发明，我骗了大家，对不起。哎呀，我的气球！小圈，气球飞走了。谢谢你，田小娟。包子，你的气球。气球？我想到办法了。什么？我们可以继续开空中派对了。能像他们一样厉害，该有多好啊！啊，贝小可，你快教我滑雪吧，我想要赶快学会像他们一样。好呀，首先呢，你要先学会保持身体平衡，然后，田小圈。你怎么样？好疼啊！我们再试一次吧。滑雪好难啊！滑雪总是会摔倒的，需要多多练习。别灰心，我们再试一次吧。好吧。
学的时候都会摔倒的。是啊，我们慢慢来，一定可以学会的。可是滑雪实在是太难了。我可能永远都学不会。别担心，我陪你继续练习。算了，我还是去堆雪人吧。学滑雪啊！原来你也不会滑雪，我还以为冰淇淋天生都是滑雪的高手呢。大家都是这样学会滑雪的，摔倒了没有关系，只要多多练习，总有一天能学会。哇！你瞧，我学会了。太棒了，我也要努力学滑雪。你可以继续教我学滑雪吗？当然可以，你准备好了吗？这次我不会轻易放弃了。我们一起滑雪，学习滑雪真有趣。我们一起滑雪，学习滑雪真有趣。关系再一次，哎呀，加油加油，失败没关系，要努力，哟吼，加油加油，失败没关系，不放弃，嘿哈，不怕困难，一定能学会，嘿哈，耶，哈哈，嘿，滑得很好哦！哇哦，我终于学会滑雪了！Yeah.
原来是田小圈。你在找什么呢？我最喜欢的蝴蝶结找不到了。你确定不在这里吗？是啊，我都找过了，就是找不到。这样啊？难道是被偷走了？被偷走了？一定是这样。别担心，我来帮你找蝴蝶结。找小偷的任务交给我吧，有线索。番茄汁？难道是番茄大道？我知道了，沿着痕迹一定能找到小偷。消失了！快看，番茄大道，走！我好像听到什么声音，你应该放松一点，现在可是面膜时间。番茄大道，是包子。发生了什么事呀？经过我的调查，贝小可的蝴蝶结就是你拿的。蝴蝶结？你在说什么？我才没有拿蝴蝶结。对呀，我们一整天都在一起呢。一整天都在一起，难道是我弄错了？也许真的不是你。当然不是我。看来我们需要新的线索。我们走。我知道是谁偷走蝴蝶结了。芝麻？难道是芝麻大盗？嘘，跟我来，这次一定能抓到他。可那儿发现了你的芝麻。我的芝麻？对了，我今天和牛奶撞到一起，应该就是那时候掉的。听起来很有道理，难道我又搞错了？就是你搞错了。等一下，你撞到牛奶？是啊。那牛奶也很可疑，我们先走吧。嗨，你们好呀，和我一起插花吧。蝴蝶结。这次不会弄错了，就是你拿了小可的蝴蝶结。你在说什么呀？我没有拿别人的东西。你想狡辩？我没有狡辩。是你，你们都别吵了，承认吧。我不是小偷，那不是我的蝴蝶结。你看清楚了吗？这里真的没有我的蝴蝶结。看来我又搞错了。田小圈，你又在随便怀疑人了。
可是你们啊，被人怀疑的感觉太难受了，我一点都不喜欢被人怀疑。哼，怎么可以这样？哼，对不起，我不该没弄清真相就怀疑大家。其实田小圈也是为了帮我找蝴蝶结，可是我什么都没找到，还误会了大家。原来是这样啊。那我们原谅你了。真的吗？我们也一起帮忙找。你们还有哪些地方没有找过呢？对了，贝小可，你今天还去过什么地方？我想想啊，我还去过那里。那我们应该从那里开始找。对呀，我怎么没有想到呢？那我们一起去找吧。这次我一定认真分析，不要怀疑人了。要想成为厉害的侦探，一定要找到足够的证据，认真分析，不能随便怀疑别人啊。今天真热呀，热得我都快冒烟了。是冰淇淋车！哇！你需要帮忙吗？我得快停这辆冰淇淋车，不然就要融化了。别担心，我们马上送你回去。谢谢你们。目标：冰淇淋车。出发。你不要担心，马上就可以回家了。包在我身上。哇，冰淇淋车！快看，冰淇淋车停下来了。耶！刚刚那是什么声音？
点啊！咦，是冰淇淋车的声音。我看到了，秦小圈，冰淇淋车在那边，我们马上出发。好耶！怎么了，薯条？啊！洒水车！快跑啊！要被追上了！要一起帮助他哦。哈哈，真好玩。琪琪，我们出发了。好的。走吧。
谁叫我？什么事？哎，我做了个奇怪的梦，梦见被一块大石头砸中了头。我在搭城堡呢，再加上这些装饰就完成了。嘿，我，我的城堡！树雕，你做了什么？我什么都没做。怎么回事？为什么只追我？真好看。你别要了。哎，对呀，好奇怪啊。嗨。大家快让开，汽车失控了。谁来救我下去啊？我来救你。树条，你抓住叉子，我帮你拉下来。我们来救你了。等一下。对不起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你们发现了吗？所有的金属都吸到了薯条身上。对耶，就像有股奇怪的力量。那该怎么办呢？有了。薯条，接着。把绳子系在身上。我准备好了。
起拉绳子。可以吸住所有用铁做的东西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原来睡觉的时候啊，砸中我的是磁铁啊。不过你刚才的样子真的超酷，特别是弹簧腿。嘿，哇！七七，准备出发啦！来了。你说最近有个偷美食的大坏蛋。哦，那我们得把门关好。你们听到了吗？偷美食的大坏蛋。好可怕呀，如果坏蛋来了怎么办？那我们就躲起来。哇，捉迷藏嘛，我最厉害了。那我也躲起来。太小了。把盒子挤坏了，不好意思。如果小偷来了，我们就赶走他。你们个子这么小，能做什么呀？好像有声音，有人在门外。是谁？难道是琪琪回来了？可恶！这里一定有很多好吃的，今晚可以大吃一顿了。啊，哇，美味的大汉堡！蛋糕。再找找看还有什么好吃的。薯条。
我最喜欢吃的甜甜圈。这是哪儿？天哪，我们被抓走了！救命！啊，彩色糖。空的。怎么办？铁小圈他们都被抓走了，我们得救大家。可是我们那么小，大灰狼那么大，我们要怎么救大家呢？我有个办法，我们可以这样。什么声音？那里好像有什么东西。奇怪。这是怎么回事？真是太奇怪了。大家跟着我。好痛啊！糟糕，他醒了，你们快出来！我们是彩色糖，勇敢的彩色糖，看我的厉害！嘿吼吼吼吼吼，拜拜大灰狼！嘿吼吼吼吼吼，勇敢的彩色糖。一起来，呼！一起来，呼！一起来，呼！打败大灰狼！耶！我的手怎么被绑起来了？我的脚怎么也被绑起来了？到底是谁干的？发生了什么？哦，天哪！有小偷！喂喂，是警察局吗？我再也不敢偷东西了。
说你们各自想，什么都做不了了。谢谢你们。只要大家团结起来，小小的我们也会有大大的力量哦。没错。